NBA 球星都是腰缠万贯、身体强壮的形象，但是也有一些球员由于患病早早的就结束了职业生涯。大名鼎鼎的魔术师约翰逊就是这样，在1991年他被诊断出患有艾滋病，之后就宣布退役，结束了自己辉煌的职业生涯，让人倍感惋惜。约翰逊是 NBA 历史上最伟大的后卫之一，职业生涯5夺 NBA 总冠军，还是 NBA 有史以来最年轻的 MVP， 20岁276天。职业生涯3次拿到 MVP， 也拿到了3次 MVP， 球员生涯非常辉煌，患上艾滋病这样的晴天霹雳让很多人难以接受。在1991年赛季前的例行体检中，约翰逊被诊断出带有 HIV 病毒，随后在11月7日他就宣布退役。这样的事情让很多人大吃一惊，大家都觉得患上艾滋病约翰逊命不久矣，对于这个可怕的疾病大家都觉得难以治愈，约翰逊肯定也是难逃魔掌。不过让人意外的是，在27年之后，如今的约翰逊生龙活虎，安然无恙，战胜了艾滋病魔，甚至还加入了湖人的管理层，经常参加各种商业活动，做解说员，事业辉煌。那么约翰逊是如何战胜这个让人绝望的疾病的呢？今天我们来了解一下。约翰逊表示，自己得知患病后并没有非常失落消极，而是用乐观向上的态度面对它，每天都会控制饮食，加强锻炼，从不把自己当作病人。另外鸡尾酒疗法更是十分重要，这个办法很好的控制住了病毒，虽然非常昂贵，但是对于身家丰厚的约翰逊来说根本不是问题。约翰逊是篮球巨星，因此身体素质远超常人，这也保证了他能够在治疗过程中达到很好的效果。在1997年3月经过检查后，医生确定约翰逊已经战胜了病毒，完全康复。他也创造了医学上的奇迹，一直健康的生活到现在。希望大家能够在生活中洁身自好，保持健康的生活习惯，即使不幸患病也要保持乐观向上的心态，坚定生活的信心。